龍門送陪侍御監五嶺選卷134。唐·李頎。萬里番禺地，官人繼帝丘。君為柱下史，將命出東州。歇馬旁川路，張燈臨石樓。泠泠淨疏木，披披響寒樓。狼葉四方外，梅花五嶺頭。明珠為佗國，翠羽夜郎洲。夷族負真產，土風知宦遊。心清物不雜，弊格事無漏。舉善必稱罪，遲間當去遊。何辭貴江遠，今日用言秋。